再来我们看第四题，他说啊，如图 O1 O2 的半径分别为8跟 4， 这里是 8， 这里是 4， 那若 AB 两点分别为内弓切线切 O1 O2 的切点，那线段的 AB 等于9、哦、这一段等于9，求连心线段的长，那连心线段就是 O1 O2。 那我讲过啦，这个内弓切线跟外弓切线都是用毕氏定理，可是这里的直角三角形啊好像没有办法把 O1 O2 都包起来，那么因此我们就做辅助线延伸，这个 O2B 跟这个 O1 啊会交于一点，那这里也就会形成一个直角三角形。这个直角三角形有什么特别？这个 O1 O2 刚好是它的斜边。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直角三角形怎么算它的这个斜边有多长。我既然要算斜边，我就必须要知道这里，那这里有多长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这边是 4， 那还差这一段呢、啊、这一段跟它一样大，所以这里就是 8， 那因此我把它画出来、哦、这里就是 8， 那这一段是多少？题目告诉我们说 A1B 是 9， 所以这里就是 9、哦、那因此这个斜边就会等于根号8的平方加9的平方，88 64 99 81，加起来等于145。145能不能开呢？我们质因数分解一下齁，用520 59 45，诶不能开。所以最后的答案呢就是根号145，就是它连心线的长度。那这一题呢我们就完成了。